财猫返场，它来喽！之前飞球的膀子可以搞一手啦。25号国际服祥瑞金龙和暗区招财猫上线，之前在国服没摸到这玩意儿，手里只有一个大立招，这次横竖得整一个啦。除了这个呀，国际服还有个寻宝节，玩法呢跟国服一样，完成规定任务可以塞满单挂，奖励护甲什么的。我怎么记得国服是送小紫嘞？棒球啦！兑换商店呀，到时候会上万能钥匙和3天的4格安全箱会员，无氪玩家可以试着搞一下。之前呢有粉丝让我看国际服的装扮，感觉和国服差距还是有点大，有一些特定的东西没有。枪械皮肤里边，你比如说这个圣东 AN94吧，国服我怎么记得没有呢？下边还有个圣婴 Scar， 专门为了坑小本子出的皮肤。冲锋枪里边这个 MP 插激流没有，下边的 MP5 彩蛋猎人也没有，感觉都是针对地区出的皮肤呀。栓具里边有个圣婴莫辛，轻机枪里同样有个没见的红色的，射手步枪里有个同样的激流 SKS。近战武器里边，国际服好像没有工兵铲，可怜的小老外。付费的里边这个恐怖战连咱没有，镰刀上有点血污，估计没法过审吧。手套这边呢，底下的那3个不太一样，冰海手套这个是恐怖手套，还有个激流手套。最后别忘了3连关注哦，啵啵。